好，那接下来我们来讲一下就是如何主观的去提炼，这个过程当中就是主观的提炼。然后我自己简单的稍微演示一下就是未来你们一定会想要去看说这个图好漂亮哦，然后我想要去画临摹它的皱褶啊，诸如此类的。那在临摹参考图的时候，我会去思考一件事情，是我的临摹对象是谁。我指的临摹对象是谁的意思是说，有一些同学他会看到这张图，然后他就觉得好漂亮，然后他就会说好，我要临摹了，然后把他看到的这些东西，帽子啊，后面的这些树的剪影啊，然后整个人啊，甚至这些花啊，都会把它给画进去啊。但是你在做一个比较快速的一些临摹啊，或是一些练习啊分析的时候，你其实只要看你的临摹对象是谁，这样子就好了。像是我今天要临摹的对象是这个衣服而已，我就不会去画他的人啊，然后他的手啊，然后旁边的这些东西我一概不画。好，那我们就快速的演示一下。然后你们可以看，就是说我自己在画的时候基本上不会太过于在意他的形准这件事情。那我个人在画就是像是你看这边是明显的比较短，这边是比较长，有时候我不会 care， 就是我可能就会知道说其实下一笔我只要抓到这边这样就好了。然后这一边我就可以做它的这个里面的这个袖子这个地方。就是这 你看我这样子画好像很简单，但是我也是就是像以前你们这样子就是一直练过来的。然后我自己在画的时候，像是你看到你们可能会看到一件事情，就是说东西都这么复杂，要怎么简化？像是你可以看到，就是哇，这些地方哇，好多线哦，这怎么办？就是简单讲，就不要看，你就看轮廓就好了。我不是在讲笑话哦，就是真的不要去看它。就是你就是看这一些轮廓，然后这边怎么画，你就自由发挥。然后这边我主要要临摹的就是这个形状就好了。然后这边看不到的就自由发挥，这样就可以了。那你可能会说啊，老师这个东西我不会画啊，我不会自由发挥啊。我跟你讲，通常这一些地方被遮住的地方才是经验值的所在，你要去想办法处理它。你一次可能做得很挫，然后第二次你就会把它记起来，然后第三次你就会渐渐的就是会变得越来越好。反正你就是，或者是你可以去看其他人怎么处理这些皱褶的这也是可以的。然后在最一开始的初稿啊，就是打草稿这个阶段，我并不会刻意的去在意说我的这个笔刷大小一定要固定在多少之间不会哦。对了，像是你看这条是斜线，这条是斜线，对吧？所以我如果说为了要刻意制作出一些比较强烈的对比，我有时候会直接就是画，就是按住虚浮特，然后去画一个很平的一个很直的直线出来。既然可以按住虚浮特，为什么不能？这是善用工具啊！而且我现在打的事情是草稿，所以我不会 care 说一定要怎样怎样。然后接下来我的轮廓大概定好了，我知道它现在还长得很挫，很不好看，对吧？那接下来我可能我这时候可能会有几种做法。第一种做法就是 Ctrl T， 我可能会去扭曲假设我的轮廓的这个喜好不喜欢的话我可能会局部圈起来，然后稍微就是调一下。然后或者是说这边太不小心画太粗了，圈起来调一下，这是一种做法。那另一种做法就是我直接把它删除掉，然后再重画一下。那调整好之后，假设说这个东西真的是我确定我要的这个不是我要的，我调整一下好了。对，你看调整完之后这边是不好看，这种情况下你就可以直接删除掉，没差的。然后好，接下来我的大型已经打好了，那接下来要看什么？刚刚是不是看这个大轮廓，对吧？那接下来要看的是蓝色区域那蓝色区域通常有时候是我会去看它的光影，
哦，或者是说我会去看它次要的这种大形状。哦，那我看大形状，基本上我会用比较几何图形的方式，我不会去说我看看大形状是这样子看，然后看到这边的时候，哦，我这边也有看到形状啊，哦，这里也有看到形状啊，啊，这里有看到形状啊，啊，看不完怎么办？哦，其实我就是看整体的大形状就是这样。你只要看一两个，你只要把它画出来，基本上就很够了。然后这边的话，基本上我就是可能等一下就是直接用疏密关系下去画，哦，因为什么呢？原因是因为它这边都是线嘛，那这些线是重复出现很多的东西，你尽量不要去把它整合在一块，可以整合啦，但是就是看你个人喜好，像是我个人喜好就是我不太喜欢画这些这么多线在画面上面。我可能会画的话，我可能就是只画在上半部，哦，那底下这边可能就弄一点点，哦，大概是这样。好，那我们就按照刚刚的这个思路下去进行。哦，对了，像是你看哦，这边会有一些同学可能会犯的一个问题哦，就是。这里，这也是跟造型比较有关系，哦，就是你看哦，这里是这边这样子线，然后这里是这样子，然后你看，哦，我这边画是画成这样平行的，哦，所以你看到这种平行的情况下，建议就是你等一下就是要调整成，要么调整成这样子，要么就是你想要让它有更好的就是拉扯感，因为我们的手是放在这一边，哦，所以我们等一下就是这样的画。简单讲就是这些线你不要这样子画平行的，啊，你一旦画平行，它的造型就比较不是那么的好看，是要有，哦，对啊，没错，就是要有节奏，你也可以这样子理解。然后我自己啊，就是如果说有不想要画的，啊，就是不想要画的这些东西，我可能就会用一个大形状去概括它。老师画线的时候会考虑结构吗？会啊，但是我考虑的结构并不是说我一定要考虑它的这个立体感。像是你看这个这叫啥？裙摆摆着裙摆哦。像是你看哦，你我自己在画在理解这些东西的时候，我是用三角形哦。那三角形再下去下一个步骤的时候，我就是然后这边可能中间带一下皱褶，就这样。就是我会用最接近它的形状，然后来下去分配。然后为什么我会很习惯这样子看的主要原因，是因为我等一下绝对不会画这么细，我就是会有这种大中小这样子去分配，大概是这样子。我再强调一下哦，现在我在画的不是抓形练习，而是你们在未来要自己主观提炼，就是同学刚开始练习，你只要努力练习一两个月，基本上都是可以做得到的事情。然后在之后就不要一直去练抓形，因为你一直练抓形会有经验值，一定会有，只是经验值比较少。泡泡荷叶边哦，对啊，不过甲方他可能会有一些甲方他就会比较要求的东西，你一定要画得很仔细，然后他们会很在意细节，但是我很少接案子，所以我不存在甲方，我都是我自己画爽的，甲方自己做是不是？就是自己说 OK 就可以了。那，啊，当然有人给我钱，我就哦，他说 OK 才行。然后刚刚你看哦，我调整的就是，是不是他有点？太直了，这样子太直了，然后我把它调整就是稍微歪一些。好，那这个对我来说，基本上初稿，就是我已经打完了，对我来讲是这样子啊。那下一个阶段就是看这个阶段，就是看同学，你下一个阶段我可能就会把它称之为线稿了。那你在画的过程当中，你可能要经过3到4次的过程，你才可能把这个东西变成线稿。像我的话可能就一两次，就是你慢慢的提炼出线稿，而不是一口气的就把线稿给画好，大概是这样。包含现在啊这个阶段啊，我都不太会去处理细节，我指的细节就是它的这些内部的东西，我可能会大概点一下，暗示一下，
然后等确定说，哎，这个轮廓，然后这些东西都是我要的，我才会去把它给加入细节。哦，对了，你看哦，我在画这个啊，这个东西就是它结构非常复杂，所以我基本上我都不会去画它的结构，我都画它的轮廓。啊，它长得像叉叉，啊，我们就给它一个叉叉，这样就好了。我们不要去理解它说哦，那个东西要怎么前后关系要怎么去编啊，哦，诸如此类的。人生都已经这么累了，画画不要这么累，好不好？我们其实啊，画画基本上就是像啊，基本上就可以骗过一些观众的眼睛了。那、啊、你骗不到啊，那就没办法，因为他可能比你强。哦，麻瓜哦，对哦 ，K 大都会说骗麻瓜。啊，像他这个结，这个打结的结哦，我不知道他怎么处理的。哦、算了，我画一个蝴蝶结好了。就是你不会处理，或是觉得它的形状很丑的地方，你可以用主观的做法下去，就是你习惯的做法去处理，而不是一定要跟照片一模一样，你懂吗？啊、就不会了，你为什么硬是要去就是把东西做到完美？就是有一些同学他就是会很就是会卡在一个观念，就是说啊，这东西我不会画，啊，不会画就是一直要画好。可是你可以转个念啊，不会画那就不会画 啊，你就用其他东西去代替就好啦，是吧？不会画手就把手画成馒头，画成馒头、就是画成这样子的啊。东西，对啊，哆啦 A 梦哦，没有，我跟你讲，你们不会画手，你们不会去画馒头，你们会选择不画，你们就会画一个人，然后把手这样子扫细，然后画在后面，然后一个人这样子，然后就这样子画，这样扫细，或是插口袋，是不是？哎、欸，我也当过同学，我也曾经这样子干过，包含现在有时候不想画手，那我就想，哎、欸，有什么东西可以遮？现在也是会啦，就是都是会的，只是手法漂不漂亮的问题，对吧？大概是这样啊，就是你看哦，这个细节量就是我还是一样抠轮廓哦，你看哦，前面这边我是大型，然后到了这边我还是做轮廓哦，然后我再做一下哦。接下来我就是你看哦，它这边是不是应该照理说后面要有一个这样子的一条线，然后这里是不是要有这样子？这时候我才会去注意它的这个结构关系，我不会在前期我就去特别注意说哦，我的这个某一些这个结构一定要做好哦，就像刚刚令爸说的一样，就是每一个阶段它都会有必须要处理的东西，你只是分开处理而已。然后我在画的时候，我会刻意的，像是我现在做的这个这样子，它的比例就是长这样，有没有？这一条的直线是说偏1比1哦。那这种1比1我们尽量就是避免，我个人会尽量去避免这件事情，哦，就是可能会这样子多一些，哦，然后这边比较多，然后这边比较少，就是它会形成一个疏密对比，哦，大概是这样子。那你看。我有时候基本上不会看参考图，我就放大，我就是专心处理我的东西就好。假设你真的很，你在转化的过程当中你很不习惯哦，其实你大型打好之后，你可以把参考图给关掉，然后等到某一些地方你不会画了，你再把它打开来看一下，就有点像是变相的这种默写，只是默写的这个程度不是说100%。大概这样，好，然后底下怎么做？我们善用 Ctrl+C 跟 Ctrl+V， 啊，它都是一样的东西，我们要懂得变通哈，同学。好，那我们是 Ctrl+C、Ctrl+V 贴上嘛？那底下这一边形状是不是都差不多？那这种情况下，我们就是把一些地方给去掉。就是你一定要稍微改一下，你不要就是说哦，我就贴上，我就这样子，这样子反而它的节奏关系不是这么的好。
然后像是这个皱褶啊，就是我在画皱褶的时候，我不会这样一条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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条这样子去画，水液会啦，但是我个人习惯是用框的方式。水液在吗？水液不在，你要把它叫来吗？哦，不用不用不用，我怕他跑来听啊，然后我在损他的时候被他听到了。我等下私信跟水液说，哎、欸，你知道小明刚刚在讲你画线网，反正做法不一样，像是我这种做法比较倾向于是看造型。然后另一种做法是什么？另一种做法就是比较倾向于看线条，就是不用框的，像是 我指的框的意思就是，像我可能画皱褶，我会这样子框一个形状出来。但是有一些人的做法是，他会比较偏向于就是要把这个皱褶的线给画出来，注重这个线条感。哎，我说真心话，两个都是得训练一下的。这样子你的线条的应该说造型吧，会比较耐看一些。就是你得去懂他们之间的差异有什么。像是你看我这边是不是就是一个这样子的形状，就是我的图会有很多这样子的形状出现，就是我习惯这样子去框东西出来啊，对我来讲就是方便啦、啊、然后简单讲就是偷懒啦、啊、就是偷懒不想画这么多线这样。这时候才会去注意它的一些细节哦，就是这个过程就是这样子，然后变成这样子，然后再来才是加细节哦。那细节怎么加？它就是你可以去掉颜色，然后去看它的这个闭色。你就是画线，基本上就是画类似画闭色的东西，你就是加一点。但是你不要傻傻的，就是哦这里有闭色，然后我这边你这边全部都加。你全部都加会有一个问题哦，这个问题叫做疏密关系哦，就是这样子的疏密关系就不好看。那要怎么营造出比较好看的疏密关系呢？简单讲就是不公平。怎么叫不公平呢？像是我这一边是有一个这样子的形状，那底下你加就好了，上面你都不要给，你这样子的疏密关系它就会有一个很强烈的对比，那、啊、这个叫做不公平。刚有学生问你说，你这个时候会考虑到线的粗细吗？哦，不会啊！我跟你讲，我画线哦，我都是选择哦。你看哦，我从头到尾，我这个是比较轻的力道，然后这是比较重的力道。你可以发现到它的前面跟后面是没有那种收缩关系的。然后包含这支12的笔刷也是一样。你看哦，我现在是用很轻的力道去画，然后用很重的力道去画。它比较有差异的就是它的这个颜色的深浅而已。哦，大概是这样。就是我很不习惯，就是我找一下这支笔吧。我很不习惯就是这样子很强烈的这种，就是前面有这样子的收缩感，或者是这种我很不习惯去控制。然后水液很会控制这个东西前后的这种收缩感。然后像是刚刚我们不是只有给这个叉叉轮廓吗？就是一个绑带轮廓。然后我们这就是简单的加一个点啊。A 线啊，这样就好了，就是简单的去点一下，它的细节感就会出来了。细节有两种，一种是一直加往死里加的那一种，然后另外一种就是像我这样子，就是只画一些些，然后只做一些概括。像是我问大家，你们觉得这张图是不是一种精致感？好，那我们来看一下水月老师的图，这张图是不是也很细，对吧？但是两个都算精致，那。为什么这个东西就是相比之下，我跟水月的图比较起来，这个也叫精致。原因是什么？原因是在于是这个是叫做加法。加法的意思就是说，我今天它有什么样的材质，我就是放大一直往里面加。但是我的做法是，我不要加东西这样子做累死人的。我真的很佩服水月，他可以这样子画，他这些线他是自己画的。就是我很佩服他能这样子做了，因为我自己没耐心。然后我自己的做法就是框很简啊，很简化。然后我主要在意的是什么？我主要在意的从头到尾，我刚刚从头到尾一直在讲的事情是什么？比例、大中小、疏密关系，就是你只要去控制这些东西，基本上你的东西都会有一定的细节程度哦。所以细节它不是说你一定要一直往死里加，没有。你只要控制的得当，也有那种减法的细节，好，大概是这样。然后像是这一张，对我来说我就完成了。然后这边我可能就完全不画，或者是如果说未来你们要修的话，你就是要去注意什么，
就是假设我今天画一条线出来，这一条线它会存在一个东西，就是说它会把就是这个地方跟这个地方比例会被切割出来，所以你们在加线的时候，你可能要考虑到的事情是说，我今天我画了像是我在这一个空间里面，我加了这样子的一条线到底，它是不是就区分了两个区块，而且这两个区块它是一比一的。对吧？所以它的这条线它就不是这么的好看，大概是这样子。应该说这一个区域的造型就不是这么的好看，因为它的对比是一比一的、大概是这样。那如果说是我的话，我可能就是会稍微就是有一个是比较大的形状，然后一个是比较窄的形状，大概是这样。我看的都是形状，然后对比，大概是这样子。